小姑娘，这个是你家吗？你要干嘛的？我想跟你要一块蛋糕，钓鱼用，可以吗？不可以，这是我的生日蛋糕。生日蛋糕？你们家大人在家吗？哎，你们谁呀？干嘛的呀？哎，你在干嘛呀？你好，您别误会，我不是坏人。我看孩子在这吃蛋糕，我呀，蛋糕怎么了？我是在附近钓鱼，想要一块蛋糕钓鱼用。你看方便给我一块吗？想要块蛋糕啊？对对对，没听说过钓鱼要蛋糕的呀。因为这个蛋糕不是鸡蛋和面粉做的吗？钓鱼应该好用，我想试一试。不行啊，这是我小孩生日蛋糕，我们大人都没舍得吃，就给小孩吃了。是这样的，姐姐，这个蛋糕我不白跟您要，等我钓完鱼啊，我会把我钓的鱼给你送回来，咱们就当交换。你看这样行吗？钓鱼交换呢？对对对，钓鱼交换，我们吃鱼可以去市场上买呀。我钓的鱼啊，市场上没有卖的，都是那种水库的大鱼。我给您看看，这个都是我钓的鱼。好大呀！你们平时喜欢吃鱼吗？想吃啊？想吃啊？想吃啊？那您看这样行不行？您把这蛋糕啊给我切一块，等我钓完鱼，会把我钓的鱼给你们送回来，咱们就当交换，然后您就当给女孩过生日，给她做鱼吃。那行吧，那你要多少我给你切吧。哎，好，谢谢您哈。等天黑之前呀，我就会给你送鱼过来。天黑之前呢？对。那我等会儿我要带我女儿出去给她过生日啊。那晚上你们不在家，我给您怎么送鱼啊？那明天呢？明天也可以，明天你们全天都在家。啊。那这样，老六啊，你去车里把我那个套圈的娃娃拿回来。那我明天给您送鱼好不好？明天天黑之前会给你们送。哎，也行。好。哇，这么多。你用这个装啊？对，我也没什么送给孩子的，这个是我之前在游乐园套娃娃套到的，把这个给孩子当做生日礼物吧。你喜不喜欢？喜欢。喜欢的。喜欢，谢谢叔叔。不客气。然后明天叔叔给你钓鱼吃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你把这都端去吧，你这个又不好装。不，那我都端去的话，没娃娃了。那我都端去，孩子就没吃的了吗？没事，我等会儿再给他买一个。那就这样，您给孩子再切一块，然后剩下的我拿走，那行吗？那也行。好。妈妈，我吃不下了。吃不下，留着晚上吃。那好吧，那这样你拿去吧。好，那谢谢您哈。然后小姑娘祝你生日快乐，那我就先去钓鱼了。哎，好的。等钓完鱼我给您送鱼，明天晚上。谢谢。今天这家人真大方，给了我这么多蛋糕。快，老六，把蛋糕放冰箱里，明天再去钓鱼。啊，蛋糕放冰箱，那不和鱼腥味串到一起了吗？不会，这是华凌神奇518冰箱，双系统双循环，还自带活氧离子净化。这蛋糕放里边主动净味儿，蛋糕在这里一点都不用担心串味儿。哎，这个零度保鲜是啥？这个是专门放肉类的，像我平时搁这放鱼肉，随用随切，还不用像冷冻那样等化冻。对了，它还有60分钟自动制冰，我来给你做个冷饮喝。哎，这冰箱还挺好看。那是简约又大气，还能贴冰箱贴，518升大容量，还超级能装。那我也给家里买一台。快去吧，现在叠加优惠才4000出头，我得抓紧休息，明天还给小女孩钓鱼呢。要想鱼上岸，得拿2日换。咱先给鱼做个饭。今天这个天公不作美啊，你看，雾蒙蒙的，而且下着小雨。可是我们答应孩子的，今天给他送鱼，只要天上不下刀子，我们就要信守承诺。点火，加入生命的源泉，少来一点儿。哇，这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放入红枣、枸杞、柠檬片、灵芝片、红糖、蜂蜜、白酒。老坛蜂蜜甜薯，来一包，搅拌均匀。我估计啊，这水库里的鱼这辈子都没吃过生日蛋糕，咱今天给他们也过个生日。小火慢炖个1326秒。欧了，来老六，尝一口，怎么样？好甜。甜，甜就对了。出锅，开始钓鱼。这干嘛捡去？要想钓的多，咱得打重窝。我这等了1个多小时啊，雾可算是散一点了，都能看到对岸了。我们赶紧打个窝，刚好这会儿雨也停了。
走你！还好我里边放了一包饵料，不然这蛋糕一煮都化了。不过这奶香的味道还是有的，奶油还是非常甜的。走你！你看我们这饵料从上往下雾化，全水域幼鱼。走你！我们今天争取多钓一点，给孩子们送过去。OK， 先打这么多，开始钓鱼。今天我拿了一根富源百川的5182代，线组用的是贝多森的大雾6拉4。我们上钩挂2粒嫩玉米，下钩直接挂饵料。天气凉，没必要打频率。先守一守看。哇塞！好家伙，直接拖我杆儿，吓我一跳啊！这个鱼，真没想到吧？这个雨停了，雾散了，我们打完窝就来鱼了。还有一点就是天气降温，鱼开始开口了，不知道是什么鱼。我看能不能给它顶起来，起来。哇塞，这么大，中了！不知道它吃的是我哪个食儿。我是上钩挂的玉米，下钩挂的饵料。什么鱼啊？金黄金黄的。哇！这会儿他反应过来了，看到岸上的人了，他害怕了，他就冲。哇塞！又来！回来，准备好老六啊！露头咱就抄他。哇塞，这条好大！起，进来没？进来了。漂亮，第一条成功上岸。有了这条鱼啊，这心立马就踏实了。人家小女孩过生日，蛋糕自己都没吃几口，都给我了。我一定要多给人家钓点大鱼啊！你看，正口。哇，看这草鱼漂不漂亮？第一条，金黄的。这个里边的草鱼啊，味道一定很鲜美。这是山体水库，我们在海拔1000多米的地方。哎，冷水鱼长大的，它的肉质一定很嫩。快，搞里头！现在鱼已经进窝了，我们加油，看能不能搞到更大的。哇，来了，漂亮！我去，哦，这鱼都在水面上啊！这个鱼啊，一来就是一窝。我们的饵料雾化效果也是太好了，可能导致的鱼都往上走。别着急，这个鱼很大，它不到岸边啊，它都不知道危险，它不疼。哇，你看，它一看到你，它就害怕。你拿着抄网，所以我们别着急，稳一点。我们给小女孩过一个迟来的生日，她也喜欢大鱼，想吃大鱼。今天这个大鱼让她管够。哇，这么持久，进来！又来！这草鱼一定要呛几口水，来，抄，漂亮！这个好像比刚才那条还要大。这么冷的天儿，溜它都给我溜出汗来了，又是吃的我下锅。这个鱼不爱吃玉米哈，看看，好肥呀！这条鱼一口锅应该炖不下，快放壶里，进去吧。有了2条鱼入户，咱们心就踏实了。接下来的时间就是努力奋斗，争取钓到里边更大的。来，漂亮！连上杆了。哇，听这鱼线声，我们今天算是没有白白努力啊！起个大早，在这等了1个多小时才把雾等散。一般的钓鱼人在这种恶劣的天气，可能都不钓了。哇，回来！我又来，回来，来！你要眼疾手快，知道吗？进来吧，漂亮，力还没卸掉呢，直接就入抄。这条也不小，看这皮毛，这个鱼味道一定很鲜美。你看这肚子，绝对是吃我窝料吃的。你当你过生日呢啊？把我蛋糕味的窝料全都吃了吧？快进去吧你呀！
我们加加油，时间还早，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。来，哇塞，好家伙，漂亮！这鱼啊，趁我一个不备，我正扭头往那边看一下，然后它吃。这个位置是一个大深坎儿，这个鱼啊，一被勾到了就要往这个深处走，不能让它过来。感觉这条又不小，先占有利地形，稳一点。哇，又好大！哇塞，哇，这条大，这是个巨物。你看，我去，这是个巨物。别着急，我要呛几口水，准备啊！哇，直接跳槽往里来了。你再晚超1秒，这条鱼都得跑。我跟你说，这什么鱼啊？哇塞，这个鱼10多斤喽，好漂亮。这好像被什么伤了一下，不管它，这个味道一定很好。快放护里，进去吧。现在我们护里已经有4条鱼了。老廖，收拾东西，咱给小女孩送鱼去。加油，快要下雨了。不知道家里有没有人呐？有人吗？哎，姐姐，啊，我来给你送鱼来了。哎呀，这么冷天你们还去钓鱼啦？对呀，这答应好的，今天给你们钓鱼嘛。你看，哇，这么多呀！对，这里总共是4条草鱼。这么多啊！这孩子过生日嘛，然后迟来的生日礼物。你这样，嫂子，你看能不能找一个盆子，我把这个鱼给你装起来。哎，好，那我去找个盆子。哎，好。啊，你看着看，好大的鱼。你看，你吃没吃过这么大的鱼啊？吃过呀。那你想不想吃这个鱼？你几岁了5岁。5岁了。哦，你看，快有你大了，是不是？哦，这个盆子够用了。这个最大的。可以。你别给我们这么多啊！你拿，我们也吃不完的，你拿2头去吃吧。不，这个是我特意给你钓的，我这还觉得少了呢。太多了吧？因为这个这么大一条的。今天天气实在是不好，所以就钓了4条，我就收了。这么冷的天，你全部给我呀？啊，都给你。别全部给我。不，都给你。好，那就这样，姐姐，那我就先走了，然后等有机会了，我再过来找你要粮食钓鱼哈。哎，好啊，谢谢你的小，谢谢了这么多。不客气，谢谢你们的蛋糕。谢谢。好，那我走了，拜拜。拜。